你值得赞美，为什么？你是有钱富贵，你是富贵众生。你当皇帝，你是皇帝众生，为什么还是要死？还是要面对裁判？俄国国代，你穿的再华丽不值钱。所以说，从这个地方啊，可以看得到啊，这个一个大仙求道的一个过程，简单讲一下。接下来第二个，下度又轮回啊，这个对我们来说也是很遥远，因为我们还有肉体啊。那刚刚有讲过了，幽冥鬼魂求道有两个途径，一个叫阳表，不是阳表，就是求道表人，啊，求道表人叫阳表。阴表呢，阴表就是超道表人，啊，超道表人。那么临死求道的，那也是要白头不享，为什么呢？七天仙求道都很困难的，你一个善魂，他要求道，那就要很大的因缘才有办法。所以在民国59年。针对。